议题融入，我就问小朋友说，谁来了走喊叫？男生跑比较快。好，有没有同学非常同意的？假设老师你很同意，那你可不可以拿一张白板帮我写非常同意，请您站在这一角，好吗？那老师你假装你是不同意，你一样拿一个白板，然后你就写不同意，站在这里。好，那老师您就帮我写非常不同意，你就站在这里，好吗？那老师就一定要拜托您帮我写同意，站在这边，好吗？好，就请4位老师写完就就位，好吗？好，谁来了只有喊叫，男生跑比较快。好，那请师长们就把白板向着大家哦，非常同意，同意，好，都有咯。那小朋友，请你起，请你站起来，走到你认为跟你的想法穷融的角落站好吗？大家平均分配一下好吗？实用性上你就是那个啦，好。然后呢，到了各小组之后呢，梁柱没有人哦，分配一下好吗？好，请各小组讨论为什么你有这样的想法？对，谁来了只有喊叫，你为什么有这个想法？好，请讨论3分钟，要有个结论出来哈。好，请说。好，开始讨论。那个虫又长又短，因为虫叫暗虫，这有较惊咯。你认为呢？因为谁来做嘅？你做咩嘅唔認同？眼認同啊？請大家唔認同啊？先唔認同，先唔認同啊！係呢個係誰呢嚟上班咯？誰呢嚟上班咯？是。因為誰來以為動態橋這樣呀？誰了咩都較強。新的头好，那我就把麦克风交给非常同意这一组小朋友。好，小朋友强力讲款啊，走满英文你会呢？谁来个这个喊价？为什么你会认为男生跑很快？因为男生比较有力气。因为我比女生还强。因为我比女生还强。好，那我们要找那种不同意的。觉得谁来了就摸喊价喊慢呢？好，最慢的，好，就是那种非常不同意的。来，好，强老师说说看。好。因为那个爱看叫嘅长度，因为有些咩叫暗虫，就暗叫，有咧较细长嘅。天啊，要開橋嘅。開橋嘅就用天空，從來窮咯。好，有沒有補充？窮咯。好，梁柱講未困，馬上叫下衝嚟就喊叫，打到誰來誰沒關係。這一組說要看腳的長度，跟男生女生沒關係。好，那接下來我們要請有一點點同意，但是大部分不太同意的組，請講出你那個有大部分不同意的地方是。身體的迄個結構無共，查某囡仔有當時會足扭樣，比查甫走偌緊，老師要補充嗎？沒有，一樣，窮龍，是吧？要補充嗎？好。這一組老師說，按照身體的結構，女生比較柔軟，所以她跑得比較快。這是她的想法。那意思，如果身體比較硬的女生就跑比較快，所以有一點點同意。好，來，最後是同意，大部分都同意，可是有一點點不同意的。好哦。我們是就是選同意，但是就是我們會覺得說那個有一些對沒有到非常同意，就是大部分覺得說男生的可能體力比較好啊，對，然後但是也有一些可能是弱雞，對，然後女生也不見得就說不會跑得很快，或者是都一半一半，是，因為
大部分的男生都跑很快，但是有一些男生跑不快。大部分的女生都跑不快，可是有一些女生可能跑很快，就是有时候会有例外。好，来，掌声鼓励，请大家坐下来。